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热爱维修的阿飞。刚刚有一个客户打电话过来说，他那边的洗衣机，声音比较大。现在我过去帮他看一下到底是哪里出现了故障，导致的声音响的问题。维修前，我们都需要把洗衣机给它打开来确认下故障点在哪里，我们再进行维修。把水龙头给它关上，把进水口把它拆卸下来。洗衣机的噪声确实很大，我们先从最简单的地方先给它排查。有几个方面会导致洗衣机出现噪音，第一个就是我们的离合器出现了问题，还有一个就是我们的内桶里面掉了东西进去，也会导致噪声。我们先从最简单的地方排查，看一下我们的离合器是否有问题。离合器这边已经检查了，没有发现故障点，那我们就检查我们的内桶是否存在故障。用十字螺丝刀把内桶的波轮先给它拆卸下来。我们的螺丝是顺时针的，扭掉螺丝之后，我们就很轻松可以把波轮给拿出来。可以看得到我们的内桶是由4个 M10的螺丝进行固定的。刚刚没有把套筒拿上去，现在下来拿套筒，现在准备上去拆卸内桶。内桶的螺丝也是顺丝的，我们很轻松的就可以把它拆卸下来。接下来拆洗衣机的上盖，我们要把这个螺丝给它先卸下来。关掉电源，然后再提起我们的上盖，放在一边就可以了。继续拆我们的内桶盖，它上面有几颗螺丝，我们把它拆卸下来就可以了，就可以打得开了。洗衣机内桶卡的有点紧，我们左右摇晃一下就可以把它给拆卸下来。我们来先检查一下内桶，看有没有硬币或铁块之类的东西。我检查了一遍，没有发现任何的硬币和铁块之类的东西。我很纳闷，是不是我判断错误了呢？这使我感到很迷惑。接着我又检查了内桶，发现一个条状的铁线。我们来看一下是什么东西。原来是一个挖耳勺掉在里面了。这种情况我还是第一次碰到。如果刚刚我们检查仔细一点，有可能就可以发现那个东西了，我们就不用拆内桶这么麻烦了。问题已经解决了，不过我们还是需要安装回去，我们再测试确认有没有其他故障点。装好内桶，然后我们就安装这个波轮，安装内桶盖，它有4个螺丝，我们把它固定回去。把洗衣机的顶盖给它安装回去，对接好位置，安装顶盖的螺丝。检修口的盖板，我们也先把它安装回去先。全部安装好后，我们来进行试机，看一下问题点是否解决。洗衣机试机正常，没有噪音。今天的内容分享就是这样。如果您喜欢阿飞的视频，就给阿飞点个关注吧。